何令？此次大領殺來，先疲憊速速回應，而通估不到，重打80。大令啊！郎啊，二次令來所因何事？三姐啊，二次令來，二通估不到，重打80啊！乜話？二通估不到，重打80嘛？正是啊！再報出人軍令下，遙見沙場精眼快飛翔。你人將去咯，我低問幾時還？問君可有安家良鄉？這個嘛，哎呀，三姐啊！賢妻問愧實薛平郎，有道是柴米夫妻從故講，安家使用高妻房，有200個銅錢在床頭上，有3斗老米是存糧，有1擔嘅乾柴在窯外放，暫為衣食可無妨，內顧係無憂。才向征途上啊！三姐，家中錢糧雖少，但暫可安家。三姐，你首份安貧可能將就啊！哎呀，薛當夫，你一直話是我苦思量，只剩得200銅錢床上放，只剩得3斗老米在榻下床，只剩得1擔乾柴窯外放，奈何你此去日方長，說不盡10載百年，試問又怎能供養薛郎啊，你此去從軍，未知歸期何日？些少安家使用，就是磨碎都不夠啊！這個嘛，三姐言道，些少安家使用，磨水都不夠嘛。哎呀，三姐，講到柴米醬無以對妻房，雖處有些少錢糧難供養，更恐怕難為巧婦揮周章。又幸我及早籌謀，曾設想，幸領得2擔兩子攀收藏。這一仗上半月亮可覓數這仗，這一仗雖尋藝婦領取下半月亮，叫三姐
你謹慎收藏，更要善為安放。見梁丹好似放刀樣，斬斷我夫婦情長。呼下黃蘇家也無妨。哎呀呀，想到魏婦欺人，龍不往哎呀，三姐，為梁丹何憤怒徒令我補救無方。難道你甘願餓死在寒窯？你教我如何着想？見郎君佢驚惶失措啊！呼下你勿為此糧票不能安，想路當日只不過係赤手到寒窯啊！我只靠10個指頭來供養你。唉，三姐啊，你安貧守分莫彷徨，只有鄰人將你相幫。嗰陣生活盡靠雙手養你十指縫，補畫嘅掌痛，他日我報恩安護求安。夫啊，一聲開也暗神傷，夜之令全途悲愴，好比鴛鴦逢金蛋
說。何令？三次打領上嚟，一棍三通估不到，一頭殺你！哎呀，如此說，太大言吧！令打令！薛郎啊，三次令郎因何一言不發，揚鞭而去呀？三次令來，若不回應，人頭灑地啊！乜話？若不回應，人頭灑地嘛？正是啊！正是從天降下無情劍，斬斷人間，並蒂煉百夫啊！凝淚眼將夫婿望，別離流淚分米斷腸。嬌妻悲夫眼中有淚藏，三次令來又催往應房。你正世妻未得照料郎，寒窯龍為君心掛望。戰義邦攀上蒼，就愛自願上。我叩上蒼，默土未有郎，平民立大功夫眾望。他朝得就愛自願上，因報復那惡長太無良。唔好，我爹爹雖有身節玉郎，求郎如立功你應恕良。啊！受辱永難忘，奮鬥心啊，又壯此去牽旗當斬將，但願愛歌早奏為妻房，倘若馬甲裹屍郎命喪，望妻你向西朝拜換平浪，只求你一碗清泉來電上，切記清明時節你燒之前三塊一炷清香。倘若你不孕婦，逼你改嫁重婚，妻啊你如何反抗？夫啊，我母貞節豈有任他妄想？被逼改嫁你不堪設想，情界私心我事關妻房，郎你安心去佛西涼。好嬌妻貞節咁多
動平浪，此際雄心千萬丈，報君報國報妻房，拜別賢妻，無奈邊洋畫上。三姐報中啊！薛郎夫啊！目送精紅透灑淚。郎歸何日？